好久不见。你不来真好了，礼物可以送我表妹啊。干，早知道不来了。5年了，一起来选在切格瓦拉的生日，我也都写。约这样相见的日子见面，都还会忘记？难怪你只考得上私立的大学。这里看起来都没变，反正你也不在意这里的装潢，就只会跟妹聊天。喝醉撞出来的坑还在，那时候你头流着血，孩子吵着什么切格瓦拉多伟大，反不反啊？吵都吵死了。要不是我们约在这，我应该再也不会进来这家店了。真是太让我失望了。喂 ，Catherine， 好，4点，大平林3号出口，是啦，啊，你记得我那个女朋友轩丽吗？其实我们早就没有联络了。但是5年前你真的是太过分了，就算你是我最好的朋友，也不能这样批评她。你记得你说的话有多么难听吗？你说像她这种婊子有钱花就好了。他妈的，我做的那些还不都是为了你？你以为我会无聊开始这爱情的游戏？我只是想让你可以做出正确的决定。你还真的打过来，干，这个疤到现在还留着，我想飞都飞不出去，你却站在原地。那是你的未来好吗？那是你的未来好吗？干，凭什么啊？我回拳不打在脸上，还真不知道打哪里耶。少说两句。或许，或许就不一样了。对不起，你不知道我有多难过。两个人皱得鼻青脸肿的，还在地上滚，干。是我最好的兄弟耶，我是傀儡吗？离开台湾去美国，所以你要我追的梦？但是在美国，我真的打开了眼界。真的在那里学到很多，谢谢。
更大的人真的很喜欢自言自语。习日官保兄弟情，今朝故联合为民。兄弟情，今朝故